方向不对。我觉得你要站稳脚步先。所以是他是讲了哦，我记得我以前玩过一次，是玩过一次罢了。转这样子躺着的，上不到，太肥了，太肥了，太肥了。哎，还是另外一个方向试试看。转，还不上了。太失败了。哎，我觉得应该是没有，我是差不多五六年前玩的，所以怎样玩了这个东西我已经忘记怎样玩了。啊是不是这样子？好像是这样子啊。我晕了，我晕了，我晕了，我觉得我老了了，真的喂。我太久没有来这里了。这感觉看得出我是很舒服吗？其实很帅啊。我好多眼睛其实爱它一直存在你的生命中。放心自己才能追寻你